大家好，我是俊谷。我今天是来到了陕西、河南、湖北3省的交界处，这里有一个非常奇特的景观，叫一脚踏3省。里面不仅有3省界碑，还有3省客栈。就在河南这一边，还有一座金子关古镇。这座古镇非常原生态，里面有明清一条街，街道两边还有着众多古建筑。这座古镇离3省界碑只有3公里。今天我们就先逛逛金子关古镇，然后再去3省界碑看看。大家好，我是俊谷，我现在是来到河南南阳市金子关古镇。走到南街的尽头啊，就是平浪宫。这个名字呢是取风平浪静之意。它左右两边呢是钟楼和鼓楼，只是里面的钟或者鼓啊都已经没有了。现在古镇里面呢，所有的古建筑几乎都承包给个人了，所以说现在要进去这里面参观呢，也是需要购买门票，看需要收多少钱参观费。大叔你好，这个是需要门票吗？要门票。多少钱呢？5块钱呢。好，进来这里面看一下啊，这里的门票不贵，5块钱。从中厅进去，旁边呢是有一个圆形的门，这里是一个小花园。这另外一边呢也是有一个圆形的门。这里是空的。你看这里呢是堆放着很多石头啊，我刚刚看到这位大叔啊，好像是在第1间房间里啊卖石头。这里原先呢就是当地的船夫，就是跑船的那些人啊，就是共同集资造了这样一座平浪宫，就是这些船工们平时的休闲娱乐场所，还有集会开会什么的。这里就是刚刚看到的一个花园了，主要就是看这个中厅了。在这个角落里啊，好像是放着一台以前的织布机，现在只剩下框架了。一般来说啊，像这种古建筑呢，都是在两边呢都有阶梯上去，但是它这里呢是建在中间，这个阶梯啊，上面呢就是天井。进来看一下。神通广大，那这里就相当于是一座庙了。5块钱就是进来看这2进院落。这座平浪宫啊，包括前面的钟楼、鼓楼，总共的面积呢大概在460平方左右，不是很大，一下子呢就看完了。这一座平浪宫啊，应该是整个金子关古建筑群当中啊最壮观的一座建筑了，也是最具代表性的一座建筑。继续往前面走，在平浪宫的斜对面呢，有一家门店，上面写着风水大师。一般来说很少人是会称自己为大师的，但是呢他却挂着大师的名号。可以说古建筑啊基本上呢是保留在明清一条街里面了。过了这条街呢，你看往这个巷道里面走啊，基本上就是新的建筑了。街道两边的这些明清建筑啊，还是相对来说比较美观，而且呢它这里的墙啊比较有特色，像这种墙壁呢是叫做烽火墙。比方说在发生火灾的时候啊，这种烽火墙呢就可以比较好的去阻断火势。在这条明清一条街上面呢，可以说是车水马龙，但是感觉比较奇怪的是，街道两边的店铺啊，基本上
是没有开门，形成了非常鲜明的对比啊。你看这一间呢是古镇王记饭店旅社，但是依然是大门紧闭。人呢基本上都是属于本地的人啊。这是一家古玩店，这也是一座古建筑。你看，在这块木牌匾的后面呢是万寿宫，门前呢还摆放着一对狮子，只是现在大门紧锁，参观不了。像这些建筑里面呢，都是生活着本地居民，三三两两啊坐在门前呢，在这里聊天。这里有一条巷子啊，叫做3尺巷，说明这条巷子呢比较窄，确实窄啊。在这里啊是有一条水渠，你看下面这条河呢就是丹江了。只是现在啊冬天的时候呢，水比较浅，有很多石头呢都露出水面了。这条水渠的水面呢是高于丹江，也许这些水啊就是从丹江上呢抽上来的。过了这座桥，然后拐个弯就到明清一条街的中街了。刚刚走的是南街。这座金子关古镇啊，这里的古建筑可以说保留的不算特别完好，也是属于新旧交替。有些楼房啊也是用了新的瓷砖，因为他们这里呢都是住着本地人嘛，他们也要改善生活，所以这一点呢也是正常，而且呢也可以允许机动车啊进来。这里也是一座古建筑啊，是叫做鱼王宫。这里原先呢是湖广商会，就是湖北人和广东人啊共同筹资建的一座商会。不过现在啊也是承包给本地人收门票了。继续往上面走，这一座是山陕会馆。这里面还有一座戏楼呢。参观多少钱呢？10块钱。10块钱呢？对。里面多大？大7进5重月，这是6000多，占地6000多平方。哦。你看7进5个月。哦，那我进去看一下吧。这座戏楼的造型呢有点别致哦，中间下面呢就是过道，两边是阶梯，上面是戏楼。这里有一根拴马柱，你看这里有个孔啊，可以穿过来。看起来这个阶梯呢是后期重修的，因为这个石头啊比较新。上来看一下啊，阶梯非常陡。山陕会馆里的戏台，你看这下面呢是空的嘛，这个木板揭开啊，就是下面的一条过道了。这样子这些唱戏的演员啊，唱出来的声音呢就会比较立体。那这边才是主梯呢。刚刚这边呢还是属于演员们啊换衣服的地方。这座山陕会馆呢是整个金子关古镇里面最大的古建筑群了。这里面呢同样是有一座钟楼和鼓楼，中间是大殿。你看一下这个阶梯多陡，慢一点下来，去后面看一下。这两边的通廊呢是摆放着各种各样的农用具，相当于是一个展厅。这是纺绳车、单轮推车，这个是水车，这个怎么读啊？叫楼、水犁、木犁。像这个就很常见了，风车。中间这个院子啊相当大，有好几百个平方啊。在这中间呢也是有2头狮子。哎呀，非常可惜啊！你看这个狮子的狮头啊已经被敲掉了，非常可惜。你看这边呢也是被砸坏了，狮子的嘴巴都缺了，狮子的脚也是断了。
这中间呢就是大殿，大殿的门前呢是种着2棵紫薇树。紫薇树在这边呢，冬天就已经完全把叶子掉光了，但可以从这个树干上啊看得出来，这就是紫薇树。大殿，这座山陕会馆呢，它这里面的木雕啊，确实是非常的精致啊，你看，细节拉满。进去大殿里面来看一下，这两边呢是各摆放着一张八仙桌，供人聊天喝茶。只是没有人倒茶，也没有人卖茶。这最后面呢就是金子关民俗博物馆，这边是碑廊。另外一边呢，应该是给当时那些商会的人呢休息的地方啊。这个轿子有没有很像我们之前在山西那边晋商大院里面看到的轿子呢？有点像哦，而且它的做工啊也是比较精致。这是一张床。到了河南这边呢，天气相对来说，特别是在冬天啊，就没有那么冷了。所以基本上他们这边的人呢，可能很少睡炕。这是一尊关帝像，木雕刻的。像这个就是4层装食物的，叫做4层食盒。这是一个轿子呢，花轿，也是织布的机器。这戏台的正面呢有一副对联我们来看一下：生旦净丑演绎多彩人生。另一边呢是男女老幼品味世间善恶。我们从戏台的正下方这条走廊啊走过去，稍微有点矮。哇，这个门！看完山陕会馆之后呢，现在继续往北走，再拐一个弯呢，就到北街了。杨家大院，但可惜这里面呢，就不存在什么大院了，就只有一条巷子。官员博物馆，这个肯定也是需要门票的。中码头杂货铺。在这里啊，要上一个小坡。我们现在往回看，这边的屋顶呢，确实是壮观了，一层层的烽火墙。中街和北街的拐角处啊，你看，这里还有一座会馆，河南会馆。只是现在呢，已经成为了一家川味冒菜店了。到这边呢，还是河南会馆了。看来河南会馆的规模还是蛮大的。上面就是明清一条街的尽头了。这北街、中街、南街加起来啊，大概就是有2公里。这座处在3省交界处的古镇，本应该有着车水马龙、商贾云集的场面，但是我逛了一圈下来之后，发现这座古镇啊，人气并不旺，这又是什么原因呢？在明清时期，金子关古镇确实辉煌过，因为它处在一个非常重要的交通要塞，而且在古镇的西边就是丹江河，这条河早在战国时期就已经通航了，到了唐朝就更加繁荣了。这座平浪宫就是最好的历史见证。只可惜到了近代修筑高速公路的时候，好像把这座古代著名的古镇给遗忘了，导致现今的金子关古镇有一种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感觉，处在一个非常尴尬的位置，所以导致这么好的一座古镇，游客却寥寥无几。虽然说这里啊是陕西、湖北、河南3省交界的地方啊，但是呢，这个金子关古镇啊，依然是属于河南这一边。现在啊，我要去3省的交界碑来看一下。已经到了明清一条街的北街尽头了。
你看这里呢，还有一座80年代的建筑啊，这是金子关供销社第2综合门市部的建筑遗址，里面呢已经空了，好像只剩下表面这一面围墙了。这一边就是新的镇区了。现在就去三省界碑来看一下。从金子关古镇到三省界碑啊，还有3.7公里。过去的话呢，还要10分钟左右。进入泰安街。现在临近过年了，这里的马路啊都多了很多人了，很多人出来置办年货。中国历史文化名镇金子关，这一边呢是一些当代的诗人呢写的字。这间客栈呢是最有意思的啊，三省客栈。这是自然成熟，不打磨。这里面呢还有一家三省友谊小店呢。我们来看一下这副对联了：一脚踏三省，舒心满志。另外一边呢是半杯醉，重宾荡气回肠。哇，有意思啊，这个店铺。这个客栈里面呢还有很多假山呢，相信这些假山是卖的哦。哇，这个是石笋哎，很漂亮。这边也是。这家客栈民房改建的，看来也有6、7个房间了。现在这间客栈呢已经成为了旅游景点了，非常有意思啊！三省客栈，而且特别有特色的就是这上面的烽火墙啊，非常美观啊。这个三省界碑啊，做的还是非常的精致啊！你看，有3根龙柱顶起来。上面呢是一个三角形，上面呢还有一个标志碑呢。它下面这个碑呢就非常简单了，就是一个三角棱形。这边是湖北省，河南省。陕西省，来体验一下一日游3省。秦这边呢就是陕西，到陕西了，现在到河南了，又到湖北了。哎，老板娘，请问一下，你这个三省客栈是属于哪里的？三省客栈是属于河南。河南的哦。那您这里隔壁家呢？陕西。陕西了哦。哦，这个有意思哦。那对面就是湖北了哈。你看这里呢，对面呢是湖北综合门市，这里啊是陕西农家乐，客栈呢是属于河南的。